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杰西。今天呢，我在日本留学的春夏秋冬来到了第3集秋天，超级感谢前面2集都有看的朋友，因为呢，你们让我知道我不是只是在对我的相机说话，而是真的有人在听我分享我的故事，感谢你们啦。那已经出到第3集了，还没有订阅的啊，你还不赶快订阅一下？来，我等你订阅，快！首先呢，秋天大家最可以和京都联想的，应该就是枫叶了吧？在京都赏枫的时间呢，差不多是在11月中一直到11月底、12月初。那每个地区呢的时间都不太一样。然后呢，如果在11月底或12月初下雨的话呢，那这个赏枫的期间可能又会稍微缩短。我非常推荐大家可以去岚山这个地方。虽然说呢，它是非常的观光的地方，可是呢，它非常的有代表性，而且也真的很漂亮。你们呢可以在那边选可能1、2个寺进去看，那入场费大概是在500日币左右。那为什么我会说只要挑1、2个寺进去看就好呢？可能也是因为我本身吧，我是觉得枫叶就是枫叶，怎么看就它也还是枫叶，所以你不用每一个寺都进去看。我自己觉得会腻啦，就是看到2、3个寺之后，就会觉得不是都一样吗？但是这当然就是看个人咯。那去岚山还有一个好处呢，就是如果你看腻了枫叶的话，你可以到旁边的竹林小径去看一下竹子解解腻，然后呢，你也可以吃一下超级黏然后掉下来的豆腐冰淇淋。所以我非常推荐大家可以去岚山这个地方赏枫叶。再来呢，我也很推荐我们学校旁边的龙安寺。虽然说呢观光客也不少，可是呢它的景色特别好看。而且它也是世界文化遗产之一。它最有名的就是枯山水，也就是一种日式的石亭。你可以坐在那边欣赏排列的石头，思考一下你的人生、你的未来。当然，当时候我应该跟我朋友坐在那边发发呆啊，然后拍一些很奇怪的照片。这个庭园呢，水平排水极佳，听说就是千百年来从来没有积过水，所以非常值得去看。在秋天去的话，就是搭配很多的枫叶啊，所以我觉得整个美感又在 level up。你们可能会有疑问说，拿学生签证去日本留学是不是可以打工呢？那这个答案是可以的，只要呢你拿着你的学生签证，在第1次入海关的时候呢，准备好日本交流学会给你的资料，填好，然后交给海关的，他会给你一张在留卡嘛，就有点像我们在日本的身份证类似。然后呢，他就会在你的那个卡上面后面盖一个资格外许可的印章，那这样子呢，你就可以合法的在日本边留学边打工。这个方法呢是最简单的，因为如果你错过了这个第1次入关的机会的话呢，之后你想要再申请打工的许可了，你就必须要准备更多的资料，然后呢带着这些资料去地区附近的入管局去办理。那这样子的话其实是非常的麻烦，所以你不如在第1次入关的时候就缴交资料，他就会直接帮你盖章。得到这个许可呢，其实也是有一些的限制，因为毕竟你还是拿着学生签证，他们也不希望你一直都在打工而没去读书。比方说你在1个星期内工作的时间不可以超过28个小时，那你也不可以到打小钢珠的地方或者是酒吧等等的风俗场所去工作。严重的话呢，你有可能因为去那些地方工作而遭到遣返。我后来打工的地方呢，其实就是我房东所开的民宿，叫做 Expo Hostel。我的时薪大概就是基本时薪，差不多是在900日币左右。说到这，我就是要再讲一次，我的房东夫妇们，他们真的超好。我虽然是他们的房客，也是他们的员工，可是他对待我就像是他们自己的家人一样。我们可以常分享彼此的生活或者对事情的看法。那还有一件事情我想提的就是我们的员工餐。那为什么想提呢？因为我们真的吃得太好了。有时候呢，我们的老板娘会煮饭给我们吃，有时候呢，我们也会去外面吃寿司，也有时候呢，我们会吃豪华的冻饭，也有时候会吃可能中华料理的外卖。所以我们真的吃得非常的开心，有时候都觉得自己很不像在工作，非常的欢乐。那课余时间除了打工呢，我有去学校宿舍附近的儿童馆去做志工，它主要是招募就是外国人陪小朋友玩游戏。那我也是其中一个外国人，让小朋友呢有机会可以认识到不同国家和不同种族的人。那其中有一天我非常有印象，是因为园长特别希望我还有其他的外国朋友一起办一些活动，让小朋友认识我们的文化。所以我准备了一个很厉害的东西，叫做蛋饼，而且是我自己手工做的，从饼皮啊，我们用面粉开始制作，然后直接到现场做给他们吃。那小孩也吃得非常开心，认识到台湾的蛋饼。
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特别而且值得学习的机会，因为其实我本身日文不好，小朋友主要的年龄是在可能3年级以下，所以他们当然也不可能用英文跟我沟通，所以我们就是简单的用日文对话，然后小朋友也会就是试图的用他们所学的英文来跟我对话，有可能是问我说，你喜不喜欢吃苹果啊这类的，超级可爱的。然后我觉得有机会去当志工真的很不错，是另外一种可以认识日本文化的方式。你们可能会猜我在日本最喜欢的食物会不会是拉面啊，会不会是寿司？当然这些我也是蛮喜欢的，但我这个答案呢可能会出乎你们意料之外，因为我在日本最喜欢的食物是印度料理。你们一定很困惑吧？但是我真的好喜欢在日本吃的印度料理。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以前在台湾从来没有吃过印度料理，可是呢，印度料理在日本好像莫名的有人气，因为其实也是我日本的朋友带我去吃的。吃过一次之后，真的是哇，惊为天人，从来没有吃过这么好吃的咖喱。然后呢，烤饼也真的是超级厉害，超级好吃的。所以在那之后，我也就是搜寻一下我自己住家附近的印度料理，才发现说超级多家，学校旁边就有一家印度料理，可是那家不太好吃啦，但是就是学校附近有很多印度料理，对，其实不难踩雷。除了学校旁边那一家之外，我觉得其他我吃到的都挺好吃的，每次吃完都心情特别好。可是回来台湾后，我就好像再也没有吃过好吃的印度料理了。我也讲一下拉面吧，其实我也很喜欢吃拉面，尤其是味噌的啊，或者是酱油的啊，或者是盐味的，我都很喜欢。我刚到日本的时候呢，其实发生一件非常特别的事情，就是身边的日本人他们吃拉面都一定会搭配一大碗白饭。我想说吃面就吃面，还不够吗？就不饱吗？这样子。然后结果后来随着自己住在日本久了之后，就发现我也开始吃一碗拉面配一碗白饭了，其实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更有饱足感吧，我觉得。然后吃完面的时候把饭倒进去，或有时候也会搭配的这样吃。有时候呢，甚至我还会再点饺子，就变成有点像一个套餐的组合，有拉面、有白饭，还有饺子。这好像就是日本人在吃的一个套餐的方式，所以后来去拉面店吃啊，就是都会点像套餐这样子，一碗面啊，一碗饭，一盘饺子，这样感觉才真的吃饱。好，那今天我在日本留学春夏秋冬的第3集秋天就差不多到这边啦。如果有任何的问题都可以问我，然后还没有订阅的赶快订阅，然后你也可以追踪我的 IG 或是我的 Facebook 或是我的 Twitter， 或者是好像没有了。好，就这样，谢谢。那我们下次影片见吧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杰西。